莱奥斯利马上就要 up 了，咱们说这个莱奥斯利的话，我觉得吧，从性格上是我比较喜欢的那一种人设，就是整个 4.1 的剧情中呢，他还是挺有脑子的，虽然武力值和纳维莱特是不能比，但是换个比较对象，那他肯定也是人中龙凤了嘛。最重要的是他这个人其实有挺多恶趣味的，比如说让西格文护士多看一分钟，还有和克罗林德打赌，以及调侃纳维莱特。怎么说呢，我感觉他是一个内心戏很多的人，而且中日的 CV 真的都很强。今天的 PV 呢，米哈游又搞了一波反差，我只能说米哈游是懂反差的。那么从实用性上说，就是和纳维莱特这个龙傲天大有不同，莱奥斯利灵命的强度我云一波感觉应该是比较保守的，毕竟它是一个可以搭配夜兰还有行球等一众后台角色的设计嘛，这就注定了莱奥斯利在伤害上一定是会被战魔的。但是好处是能够和老角色去组队的话，那显而易见的就可以组什么永动啊、种盟啊、国家队之类的，那都是传统强队了。但是就是很可惜，前有封丹最高审判官，后有封丹第一乐子人，那小小的梅洛彼得堡之主夹在中间，我想都不用想，这个流水表现肯定是滑铁卢，抽取意愿肯定也是下降不少。但是，我要是个厨子的话，我肯定是觉得蛮开心的，因为我觉得自己XP的角色越少人持有，那我的优越感越强。所以说我觉得莱奥斯利总不能起什么节奏了吧，我看最近的节奏好像都是在水神身上嘛。那么我猜这个家伙的深渊使用率应该是不低的，但是呢也不会特别高，封丹版本我觉得最后平均下来可能就是 20% 到 30% 吧，这个可能性比较大一些。然后写到这里的时候，我突然想起来这卡池另外一个是温迪啊，只能说这个封神大人确实没有什么存在感。然后这是我第三次要下卡池去抽温迪的，就不知道这一次巴巴托斯大人会不会继续歪，希望是不要歪吧。那也祝各位在下半决定要抽卡的旅行者小保底也不要歪吧。